皮特猫就认识了一个新朋友。星期天，皮特猫和他的朋友们在一起玩，他们正在唱一首很摇滚的新歌，突然哗哗哗，哗哗哗哗，马路对面传来一阵吵闹声。智慧的老猫头鹰站在树上展望。皮特说：“你好，猫头鹰，你看见了什么？”猫头鹰说：“我只看见绿鞋子和红帽子。”皮特说：“听起来像一只猫。”皮特想不出来，这个新来的家伙会是谁？我最希望他会成为我的新朋友。星期一，皮特想去打个招呼，可是又有点害羞，于是他就在马路上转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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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直到遇见了这个新来的家伙。皮特说：“我从没见过谁长得像你一样，你似乎像一只鸭子，可又像一只海狸。”新来的家伙说：“你好，我叫格斯，很高兴遇见你，我是一只鸭嘴兽。”皮特说：“你和我不一样，我也和你不一样，但我觉得不一样真的很酷。”星期二，皮特和格斯沿街去散步，他们遇见了正在树上玩的松鼠。“你好，格斯。”松鼠说：“爬树很轻松，你来试试看。”格斯试着爬树，可是树枝实在太高了。“我希望我可以和你一样爬树，可是爬树是我做不到的事。”星期三，皮特和格斯沿街去散步，他们遇见了皮特的朋友。“和我一起来玩青蛙跳吧。”坏脾气的蛤蟆说：“青蛙跳很轻松，你来试试看。”格斯试着青蛙跳，可是他怎么也跳不过去坏脾气的蛤蟆和皮特。“我希望我可以和你一样青蛙跳，可是青蛙跳是我做不到的事。”皮特说：“不要伤心，不要难过，一定有什么事我们可以一起做。”星期四，皮特和格斯沿街去散步，不久他们遇见了章鱼。“和我一起来玩杂耍吧。”章鱼说：“玩杂耍很轻松，你来试试看。”“我希望我可以和你一样玩杂耍，可是玩杂耍是我做不到的事。”皮特说：“不要伤心，不要难过，一定有什么事我们可以一起做。”星期五，皮特和格斯沿街去散步。格斯说：“我不会玩杂耍，不会蹦跳，也不会爬树，这对我来说一点也不好玩。”星期六，皮特希望格斯会出来玩。但愿格斯不伤心，但愿格斯不难过，但愿能有什么事我们可以一起做。就在这时，皮特听到了一种酷炫的声音，这声音从马路对面传来。格斯正在敲架子鼓，酷毙了。皮特说：“成功了，鸭嘴兽格斯找到了很酷的事，能和我们大家一起做。”啪，平平，啪，平平啪。他不伤心，他不难过。格斯找到事，大家可以一起做。格斯号。